如果现在芭比还给他的话，是不是就会认识他了？那以后公共课是不是可以和他一起上，成为朋友之后，说不定以后我们还有机会在一起。不管什么天气，要记得带上对你的关心。我是你的伞，不论是在下雨。对，丢了对你谁会在意呢？多老套呀！不管是在今天，在明天，在后天，哪怕是在明年，在后年，大后年。